嗨，嗨，你好呀，你好，姑娘贵姓？张全称？张慧芳，张慧芳哈。敢问姑娘芳龄26， 26岁，来啦？来啦？来了。来此作甚？哎呀，结婚啊。你对我们新郎官有了解吗？了解点儿吧。新郎长得好不好？好，高不高？高，眼睛迷人吧？迷人，嘴巴性感吗？性感。这么好的小伙子，不知道他平常有没有什么不良嗜好啊？比方说他平常抽烟吗？抽，喝酒吗？不喝，打呼噜吗？不知道。不知道。那个你媳妇儿不知道你睡觉打不打呼噜啊？伟强，你睡觉打不打呼噜啊？打，有时候打。那么问题就来了，你媳妇儿睡觉打不打呼噜啊？他打得很厉害的。你说的这么直接，